没有聊四季，天天都不行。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来看法兰克人对上亚美尼亚人。这场比赛是天梯的阿拉伯地图。好，先来介绍一下红方选择的文明是法兰克人。法兰克人最大的特色就是他吃果子是游戏里面最快的文明，而且骑兵呢有这个 20% 的血量加成。到了帝王时代，这个著名的192游侠就是法兰克人了。那么法兰克人呢，他除此之外也可以打火枪火炮，甚至连骑兵都能打，所以他的步骑作战加上火枪火炮是一个后期常见组合。那他的战矛兵呢不太能用，即使到帝王时代也没有三级射跟三级的工兵铠甲，所以到了后期的法兰克通常都是用火枪或者是直斧兵、弩炮、投石车作为取代的。好，接下来介绍一下亚美尼亚人。亚美尼亚人最大的特色是他的骡车造价非常便宜，而且他的骡车里的科技呢研发之后还会再多增加 40% 的效率，所以这个伐木跟挖石挖金在亚美尼亚人的科技里是会偏快的。亚美尼亚人呢后期呢主要是打这个保兵单位复合弓箭手，配上自己的枪兵或是白血的剑兵勇士。那亚美尼亚人的后期的工程器的威力不太足够，没有工程师，也没有大冲车，也没有这个重型投石车，甚至连火炮也没有，所以他的工程方面是偏弱的，基本上只能用巨型投石机去反制对手的城堡。好，那接下来介绍一下两边的一个地图配置。那这张地图呢是阿拉伯，那看起来这个阿拉伯呢是比较好围的，这个围法相当简单。那这场对手呢是 NBL 对上 Hart， 两个也是频道上的常客。那也是我这一年来看了最多的比赛就是 NBL 的比赛跟 Hart， 这两位选手分数是2700分，非常可怕。他们的分数这样打来打去还可以维持在这么高分，真是属实不易。好，目前看到Hunt 这边是亚美尼亚的，他的果子是比较慢开的，但这个时候你一定要下模仿。为什么要下模仿？因为你不下模仿是不能升级到封建时代的，所以有一些升级上的方面需要特别注意的。那之前我有介绍过一个亚美尼亚人跟乔治亚的特殊配置，就是开局呢是用这个骡车去吃这个鹿肉，试存去吃，连 Viper 都有试过这一招，但是实验过的结果是大家还是觉得用推鹿的方式还是比较好的，就像是 Hart 这样子直接把这个鹿推来是比较好的，正常的营运上去才不会拖到这100木头的模仿升级，不然你的模仿你的这个骡车一个要伐木一个要出去吃野，200木头就这样被算是耗费掉嘛，就是被拖到一点这种感觉。毕竟你这里还要下军营啊，还有射箭场或是散农田都会拖到一些经济的。好，那目前看到 Hart 是直接上了骡车，然后八个人伐木，并没有双骡车。好，这里会下什么呢？ OK， 下的一个是马厩。亚美尼亚的马厩骑兵单位呢其实跟波兰是一样的，也有这个品种呢跟波兰的二级马铠并没有三级马铠，用起来的话其实在城堡时代是能用的，所以我也比较支持亚美尼亚人城堡时代跟封建时代都打这个工兵配骑兵的路线会比较适合亚美尼亚人。那到了帝王时代再视情况转出这个白血剑勇，或是直接就去打骑士重装骑士配复合弓箭手，做一个黄金兵的交叉火力。好，那这边看到亚美尼亚人是出了肉马，好前压法兰克人。那法兰克人在这个阶段里是会把肉马往前派是比较常见的，但他这边不是打肉马，而是打这个工兵开局，所以这个时间点并没有看到敌方家里有这个肉马开始在砍敌人。那法兰克人我也比较推荐工兵开局，因为不太会被对方猜到自己要打什么，而且工兵开的话对手的压力也会很大，对方肉马可能会一直想说你的工兵到底哪时候会出来啊，哪时候要去被偷家之类的。那如果你一直放在里面的话，对手会有疑虑好像奇怪你到底要不要出门，还是里面只有长支工兵你已经在撒农田了。所以这个时候亚美尼亚人通常会去做一个去看你的农田数量有没有变多或者是搞一些特殊的配置
OK， 由于亚美尼亚人这里不知道这个射箭场到底藏了几个这个工兵在里面哦，稍微用这个落马示意出他哦，敲几下看会把里面的工兵敲出来，逼 NBL 把这个工兵放出来。好，这个就是我们频道常说的心理战的部分哈。在这种 RTS 游戏里面呢，心理战是很重要的哈。世纪帝国呢，就可以利用这个方法去让对方猜测自己啊要打的兵种是什么哈。如果对方猜不到或是有疑虑的话，就有点危险了。那我就简单举个例子哦，像法兰克如果这边只放一支工兵在里面，然后偷农上去。结果亚美尼亚人为了要防对方的工兵，按了一堆毛兵啊，却什么防了个空虚哦，也说不定啊，这个就是制造不存在的敌人啊，这个是非常有效的一个策略啊。但 NBL 这里却没有七敌啊，而是真的有在抢工兵，而且抢了非常多。NBL 现在的想法是，这边就顺顺农上去，城堡时代之后赶快升到奴兵啊。好，结果这里也没有升到奴兵就出门了，这个出发时间相当巧妙。八支工兵威力已经够了，但还没有一级射，一级射还有20秒。好，枪兵先上高地，看到后面有落马，哦不理，继续往前走。这里千万不能被对方落马牵着鼻子走，要赶快进去到敌方的金矿的地方啊，或者是伐木的地方、啊，最为重要的。那刚刚 NBL 是有去探查的，稍微看了一下对方的一个领地，基本上是已经围好了。那目前法兰克人在封建时代啊，就有这个血量上的优势了哈，54滴的血量对上亚美尼亚人只有45滴血，而现在落马配上工兵的路线是非常麻烦的哈。好，但亚美尼亚人还是顺利点下了城堡时代的升级，法兰克人这边稍微慢了一点点哈。明明毛兵出的比较多的是亚美尼亚人，但是他却优先升级上去了，法兰克人这边则是慢了一点点，可能是慢在围架的部分吗？我也不确定，看起来是有点稍微落后了啊，应该是肉马按太多，看起来也没有啊，枪兵按太多，这个枪兵按到50去了。OK， 但刚刚枪兵还是有做到一点事情哦。亚美尼亚人这边坚守阵地，好，那我知道为什么，是不是鹿没吃完？哦，看起来是鹿没吃完的问题啊。好，那亚美尼亚人三只肉马继续给对手压力，法兰克人这边工兵开始往后拉，三只肉马不能抓到一点东西呢，但是这边毛兵继续给压力，肉马配工兵在封建时代是一个偏完美的组合。那如果对方要转枪兵出来的话，弓箭手也可以第一时间把这个枪兵给收掉。那如果对方的枪兵死光的话，落马或死光的话，自己的落马就可以打赢后方的毛兵了。以一个相克的情况下来说，工兵配落马是一个很好的搭配。那这个落马血量有点惨了哦，这个就算落马被打掉就会有点危险了。哇，落马要死光了，这边想要争取一点时间，让自己的工兵有机会逃离落马的伤害。哦，临死之前还收掉了一只落马。好，亚美尼亚人这边是继续开农，转出了骑士，还有修道院，把自己打成了一个马国的样子。那 NBL 这边是决定也要打骑兵啊，这个马凯也补下了。城堡时代还有1分10秒左右，那这个时间点就是变成法兰克人要赶快去防守，而且自己的工兵不能被对方骑兵给抓到了哈。好，那 NBL 这边是出了几只肉吧？哦，拉了一只村民出来，是想干嘛呢？要去外面搞点事情吗？但是骑士已经兵临城下，这只村民有点意义不明哦。好，把这个洞口补一下。哎，工兵还没完全进来。OK， 再删除，再重盖一次。工兵数量现在来到了17只，非常多了。那应该没意外，还是会先升级奴兵跟二级射。亚美尼亚人这边要不要升级战矛兵？其实有点看状况哈。如果对方真的奴兵升上去的话，自己也要转一下战矛哈。OK， 果然还是升级战矛了。这矛兵现在有13只的数量，升级战矛也不算太亏。那也是要防止法兰克的骑士哦，上面贴贴哦，就会有点危险哈。好，这边补了一个工程器制造所，看来是想要前压，但是被抓包，两只骑士瞬间收掉了这只村民。
好，右边的工程器制造所盖不成功，前方的工兵开始给压力。好，这波压力给的还蛮足够的，但是自己也升级好了，战矛兵升级二级射线还没有补，射程上来说是会打输奴兵的哈，所以这边要稍微等一下二级射再上前会比较好。好，但这边升级的东西并不是二级射，而是救赎思想，而且按两只战斗祭司哦来捡圣物。那战斗祭司的捡圣物的速度也比一般的僧侣还要快啊。所以这边按战斗祭司并不是真的想要当成主力来使用。那以现在 meta 来说，战斗祭司比较难出现在台面上，因为他的这个装甲属性是会害怕落马的，所以法兰克这边转轻骑兵，战斗祭司可能也打不太赢。好，下方的工程器制造所最后还是成功建起了，两只骑士并没有抓到过来盖的村民。好，但是亚美尼亚人这边早就已经准备好了救赎思想，只能再转一些僧侣出来，好，就可以防止对方的工兵骑士投石车的前压策略。那法兰克人这一招也算是挺有威慑力的，因为通常你会预测对方打这个骑士嘛，法兰克人。那如果法兰克人今天是打工兵的情况，你就要去转出自己战矛兵啊，或是投石车反制哦，就会没有办法很顺称心如意的转出枪兵或骆驼反制，因为枪兵跟骆驼是很害怕工兵单位的。那法兰克人这边的想法就是先让对方转一波反制后方奴兵的单位。哦，这边看一下，这边肉马直接上前砍掉了一只老头，后面单位就去往前17只，后面再继续招降一下。好，轻骑兵被迫逼走。那法兰克人呢，自己有这撮工兵之后，可以就不用再生产工兵的数量了，如果要继续生产的话也顶多到20只左右，那接下来就要生产骑士跟僧侣或工程器单位了。这个是一个比较适合法兰克人这一套这个套路的打法。那这个时候转骑士或落马会有什么帮助？最主要的帮助就是待会遇到各种情况下都可以应对对方的打法，即使对方的僧侣招降这个自己的工程器，工兵往前走个几步也是有机会点掉对方的僧侣的。所以 NBL 这边补一个强化教堂是相当正确的，只有强化教堂的话，对方的工兵也不能轻易的上前去点掉自己的老头。好，这边直接囤了三台工程器直接攻城。那强化教堂的射程跟城镇中心是一样的，所以是没有办法直接反击投石车回去，一定要靠这个救赎思想。哎呦，结果真的要工兵去点掉僧侣，但结果僧侣看到工兵还是往后撤退了。好，细节还是有拉满的。好，这边开始用一些僧侣补下血量，这边肉马的血量非常惨的。好，由于有对方有点475救赎思想关心，所以现在投石车也不能轻而易举再继续进攻强化教堂。当投石车能砸掉这些射箭场跟房子就还不错了。哦，这边砸房子果然让亚美尼亚这边卡人口了，这边赶快补房子。OK， 我两个在后方。好，这边要被拆掉一个了，继续卡人口。好，看一下这波操作，九只罗马上前被战矛兵加上骑士给压了回去，后面三只僧侣也在招降骑士，但没有招降成功，两边都是一个稍微威吓一下对方，试探一下对手啊，现在兵力如何。那目前 NBL 这边试探的结果，觉得对方这个打进去自己没有办法任何赚到任何甜头，这僧侣数量太多了，只。那亚美尼亚人这边是补下了二级马凯，还有这个手推车，继续补下了更多的骑士，一只肉马都没出，看来他是没有把法兰克的僧侣放在眼里。好，这边招降一下，哎呦，这边老头直接用强化教堂放了出来，然后骑士上前，不是骑士，轻骑兵上前，但是没有抓到第二只老头，只有一只老头被抓掉了。
好，这个射箭场应该是没救。好，这边想尝试招降，但是有机会吗？好像有机会哦。哇，这个拉得非常及时哦，可能再慢个一秒钟就有机会招降掉了。这边细节两边都是打得很谨慎。好，那来到这个游戏阶段哦，这里要补更多骑士才比较好，而不是点这个二级弓哦。二级弓到底哪时候点哦？其实大概数量二十几只骑士哦，就可以考虑点一下二级弓。这时候数量是优于升攻防的哈、哦。不是攻防，优先升这个防御力，抵抗对方攻兵，攻击力是其次哦。好，这边骑士数量来到二十只，主要打算去 BD 吗？那目前村民数是有亚美尼亚人这边领先哦，103村对上96村。这边果然是要去偷家了，开始鼻地，投石车砸了一发，躲掉 ，OK， 这个投石车并没有造成大规模的杀伤哦。好，这里有点没有控好，骑士往前冲。哎，这里怎么只剩下一只僧侣了？刚刚僧侣是不是没有控好？好，这边来一个鼻地，看能不能抓到一些村民。但是法兰克人已经点下帝王时代。亚美尼亚人这里也一续补下 ，OK， 这边补了一个洞，但是要牺牲四只村民，说明书差开始有点被打出差距来了。既然法兰克里家里是什么都没有，结果这一波让自己陷入了一个危险的窘境。这里轻骑兵要回来救吗？还有骑士，看一下轻骑兵有回家来救了。现在要回救工兵跟投石车僧侣有点太慢了，当然还是可以按几只僧侣出来稍微防守一下。好，看这一波还是砍到了12只的村民，好，有点收获了。OK， 利用自己家里骚扰，赶快出去击杀掉了一只老头。这个哨战哦，把一切的动态都看在眼里了。好，这边撤军让亚美尼亚人有出场出来这个大地图的机会。这里想压一根宝，但是高地有非常多的工兵在等着，而且还有四台投石车。这四台投石车没有办法解决掉的话，没有办法轻易上去收掉敌方的单位，而且对方是有制高点，高打低的伤害非常的优秀。好，法兰克人这里帝王时代还有30秒。哎、欸，这里不招吗？啊、好像没有时间招哦。啊，刚刚应该是在忙啊，不知道在忙什么。但这边三只老头应该是没救了，刚刚一直没在控，现在应该也不会控了。OK， 老头全部倒光，亚美尼亚人点到帝王时代，先补了一个二级农，法兰克补下了耕种技术，增加一下骑兵的移动速度。好，亚美尼亚人也补了一个三级色，化学。好，继续增加。战矛兵跟这个射程的一个伤害点。好，这波轻骑兵包的不错，直接包到战矛兵。战矛兵数量掉了非常多，只剩下少量的13只。但亚美尼亚人这边还在继续出嘛？这边转出来的东西是轻骑兵，而不是重装骑士。骑士没有打算升级上去。好，这里补下了化学之后，开始转出了复合弓箭手。巨型投石机也开始生产当中。OK， 那复合弓箭手现在有三级色，那当然化学再补上去，攻击就来到最高，一下八滴。好，法兰克人也补下了化学。这些化学可以增加一下农兵的伤害，待会要转火枪啊，反制对方的白血剑勇，或者是要打火炮，都可以马上应对哦。可以反击对方巨型投石机，这边应该是要反制出火炮，应该不是要出火枪哦，毕竟这里现在一支步兵都没看到。好，下方的骑士直接贴了上来，把这个战矛兵直接夹死。哇，自己反制弩兵的方法没有了。那目前亚美尼亚人居然可以用大量的骑兵反制回去，
没有非常多的骑兵直接开打起来，这一波交换到底是鹿死谁手呢？看起来亚美尼亚人占上了风，骑兵的数量够多，虽然后面有弩兵在帮忙输出，而且有重装骑士，但是数量不够多的关系，这一波是直接全部倒地。亚美尼亚人虽然提升了三级攻，但刚刚开打还没有升级好。好，这边靠了一些复合弓箭手守住了左边的阵地。好，那如果这根城堡掉的话，这边大量罗马可以上前，但是三级攻还有30秒，这边要开打的话会有点风险。好，上去就是往后方投石车开贴，这边拆除工程器的速度非常快速，后方的弩兵在后面进行输出，高打低的伤还是非常优秀，射掉非常多罗马。好，右边这里复合弓箭手也是上前，那复合弓箭手打游侠伤害是非常优秀的，还有打这个大象啊，其实伤害都还蛮高的，毕竟对方的装甲如果可以无视掉的话，打起来的伤害还是有的。好，这边快继续阻止对方盖成这根城堡，这里复合弓箭手卡在这个位置还不错。 OK， 射掉了非常多的重装骑士，这根堡只有 59%， 应该是没有办法盖好，后面还有巨型投石机正在输出当中。哇，被拆掉一台巨头，大家可以接受。这根城堡有取消掉吗？好像有，好像又没有，到底有没有不知道。好，右边的城堡也被建立起来，稳住了石头的挖矿点。好，正面的主金可以 回来开始挖了。那法兰克人遇到这个复合弓箭手会比较难打了，是因为他的游侠也是很容易被贯穿的，甚至拉打有可能会被复合弓箭手给射光。或者看到顶尖赛事里的复合弓箭手真的不像一般奴兵哦，会被游侠抱着打，而是一直持续拉倒，是有可能把游侠吃光的。这也是继这个热那弩手之后可以跟游侠对打的这个工兵了。所以亚美尼亚人转这个复合弓箭手主要是针对敌方马弩的单位。好，这边大量的重装骑士，有机会点游侠吗？没有游侠的话，对于法兰克人来说是一大耻辱啊，也不算耻辱，非常致命的一个问题啊。玩法兰克不点游侠，就好像泡面里没有加一颗蛋的感觉一样，总觉得少了点什么。好，现在骑士数量来到了30只，法兰克人这边三级攻还有20秒才要升级好。好，但这边受不了了，复合弓箭手可能会被包掉吗？来看一下这边的血量交换，复合弓箭手拉打开始秀了起来，后面还有弩兵在进行输出。复合弓箭手血量掉得非常快速，这边拉打结果看起来是稍微逼退了对手，但这里被逼退的原因并不是复合弓箭手，而是后方这根城堡伤害实在是太高了。复合弓箭手这边拉打还是击杀掉了非常多的骑兵单位，大概有15只左右的骑士吧。OK， 复合弓箭手这边给的压力非常大，虽然法兰克人有弩兵，但这坨弩兵如果死完的话，应该就没有远程单位可以反制了，不然就要转战矛兵了。但是我们刚刚开头讲到，转战矛兵对于法兰克来说是一个下策的一个方法。好，这边开始转出肉嘛，在屠杀后方的村民。等一下，这个是法兰克的村民，这个不是亚美尼亚人的村民。那村民怎么直接走到了这个地方？两个强化教堂，怪怪的，这个看起来怪怪的。OK， 法兰克人这边损失了非常多村民，只剩下109村。这一坨弓箭手依旧没有办法解决哦。看起来法兰克人这里要转出工程器来打会比较好哦，转出中投或者是转出弩炮都可以，但是 NBL 这边直接打出了 GG 哦，连游侠都也没有想要去苟一下。剩下的一个意思都没有啊，可能觉得自己的组合没有办法打得赢这个复合弓箭手。复合弓箭手现在的 meta 算是已经比较稳定了，遇到马国就出复合弓箭手，遇到工兵国就转强弩或是重装骑士或是白血的这个剑兵勇士，都是可以在考虑的范围内。
也可以再搭配一些特殊战法，什么战矛配重装骑士、白血剑勇，或者是转中投，都有看过。就是 meta 来说，还是比较偏向有其他文明的类似打法，像意大利之类的。好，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啊。经济的部分呢，是有亚美尼亚人拿到20000资源胜利，这边的分数被拉开非常巨大啊。亚美尼亚人这边伐木效率提升 40%， 非常有感，而且每点一次科技都增加 40%， 哇，这个叠加上去速度是非常快速的。好，挖伐木挖的快要是法兰克人的一倍的木材。那军事方面呢，则是两边 KD 是差不多的。那法兰克人遇到这种会破甲的工兵真的是要先转出工程器只要能拍掉这一坨工兵就有机会能打得赢好啦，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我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了，各位拜拜。